这是谁啊？不要乱摸啊！哎，也是女的！哎，我没脸见人喽。打死那个穿黑衣服的，他最混蛋了。不行，我爸爸被挟持。那两支枪都不能走火。用不着你可怜我。刚才你表演的很精彩呀，精彩有什么用？女人上台表演，戏班没面子，会被人笑话。 要文件不择手段，一个贪钱不知廉耻，你们两个都出卖朋友，我不想再见到你们。如果所有当官的都是你这种想法，那我们还要什么政府呢？我就是这样，谁不服从就一枪打死他，谁再胡说我就毙了他。
让我试完以后，你再把它撕成一块一块的。好吧，把它送到将军府。人在飘，大自然真奇妙。人在笑，头儿在摇，那漫天花雨躲不了。风儿在吹呀，那云儿飘，天边响起歌谣。花儿花飞，云来云去，要躲也躲不了。真奇妙，人在笑，头儿在摇，那漫天花雨躲不了。风儿在吹呀，那云儿飘，天边响起歌谣。花了花飞，云来云去，要躲也躲不了。啊哈啊啊！是多么美，是多么妙，我怎么这么忘得了？翻江倒海。是组长，谁开的枪？不是我，一定是乱党。对对对。